这一盒是日出跟公园眼科一起出的月饼，这一次也是第一次收到，之前没有收到过日出的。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这里面看起来蛮多种的耶。这个是土凤梨酥，凤梨头西瓜尾，它里面是圆圆的。效期还蛮久的，有到10月。这是咸凤梨酥，咸的凤梨酥，我也没吃过，这也是到10月。不晓得里面是什么口味的。这个是枣泥蛋黄酥，这上面有一只戴飞行帽的鸭子，造型还蛮古典，蛮可爱的。看看这个小兔子。这个小兔子，哦，把梦照亮咸蛋奶黄月饼，下面还有另外3种哎，这名字看起来很 fancy 的月饼，不晓得味道怎么样。这应该也是一样吧？哦。这个都是月亮惹的红豆月饼，红玉月饼。哦，哎，那难道其他的这个没有啊？这还是枣泥蛋黄酥啊？这一盒看起来很精致哎，效期到明年3月。茶叶吗？哦，半梦半醒之间，这是茶叶哦，好漂亮哦！可是它没有写是什么茶哎，看一下其他的，闪亮的日子。嗯，显示很多种。一条日光大道，跟往事干杯。月朦胧，鸟朦胧，什么意思？天天天蓝，是要唱歌吗？还蛮精致的包装，可是不知道是什么茶。这就是日出跟公园眼科合作的月饼。这边是2、4、6个，这边也是6个。枣泥酥2个，然后上面2个特色月饼。OK， 这一盒是海边走走的好海派，这个也是第一次收到。绿金海派综合蛋卷礼盒，看起来里面是蛮多种蛋卷的，看一下。这包装蛮可爱的哦，然后看起来它们有很多种，蛮多种的。那我的是这个，然后这个店分店很多哦，看一下。
这个是花生爱馅，然后中间这边有蛋卷黑巧克力，下面还有下面这个是原味的吗？下面这个好像是原味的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口味。然后这个是芝麻爱馅的，所以就是芝麻爱馅四个花生爱馅，然后这个是蛋卷黑巧克力，看起来很好吃蛋卷黑巧克力的5个，下面的也是5个。OK， 这个感觉送人还蛮方便的，因为这一个一个包装。然后也蛮漂亮的，这个不错。OK， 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一盒是3桶汉果子，它这边还有说流沙秘诀，烤过。还要用烤箱烤，内馅会变成这样流心的，看起来好像很厉害。打开看看，哦，它也是一个一个包装的，这样还蛮方便吃的。因为月饼热量是蛮高的，这样一天吃一个或1个礼拜吃一个，比较不会那么罪恶。爆浆流心酥哦，它这里面好多种口味哦。爆浆流心酥有肉松的耶，咸蛋黄、凤梨、芋泥、咸蛋黄、草莓、柚子，居然有柚子口味。然后它这边写说用烤箱180度烤10到15分钟，那里面可能还是有这些。比较传统式的月饼，这个看起来只有台北有，信义区的。这间我之前还没听过，感觉蛮厉害的。然后它这个口味是写在旁边，这个是。咸蛋黄凤梨口味的，然后这个就是柚子口味的，流心酥柚子口味。哇，这一颗热量163大卡，早餐吃1颗应该还可以吧？这个呢，这也是柚子口味。那这2排都是柚子口味的，然后这边都是咸蛋黄凤梨口味，所以 OK， 所以我的应该是混合了咸蛋黄凤梨跟柚子，应该是这样子，好。我看一下这个效期，这效期到什么时候？就到9月28，可以。好，这个3桶洋果子的，再来这一家是月12曲，这个。月12曲，也是，后面都是有口味说明。这有一个很有趣的是，他写微奶素，我不晓得微奶素是什么意思，是怎么样微奶素？跟微冰微糖一样吗？那到底是
奶素还是没有奶素？打开看看。哦，它这里面的包装是这样，这样1条、2条，然后这3个，这个是红豆麻薯饼，红豆麻薯饼，看一下，这3个都是可是这个感觉，这是用油纸包装的吗？感觉这线都要流出来了。这个月12曲，这个是。这边写什么？芋头酥，这个是伪奶素的芋头酥，就是这个了，伪奶素。这个伪奶素，然后这个呢？昔日今日，明日台北。这个是，这个也是芋头酥啊，伪奶素的。哦，这个才是芋头酥，刚刚那个应该是，我这字太糊了，核桃凤凰酥。所以这个是芋头的，这个是核桃凤梨酥。OK， 好，这样2条。这个旁边好像有写蜜汁芋头酥的特性，哦，不是蜜汁耶，是养汁芋头酥。马吉饼，马吉饼打开以后要马上吃了。这还有吗？没有。芋头酥 ，OK， 这样，哒啦。这盒美心应该不需要特别介绍吧？我超喜欢吃美心的蛋黄酥，因为它都会流心，它都有流心。这到9月26号。它里面就是这样，一盒一盒的装好，然后这个都包好了。然后这是流心奶黄，因为我这盒有跟别人混，所以其实原本的应该里面全部都是这个香华奶黄月饼。但因为我跟人家交换就是流心的，这个香华是这次新试的口味，它这里面好像有椰浆。所以这4个应该是椰子味，然后这4个是原味的，就是咸蛋黄流心这样。这次吃吃看，吃完再跟大家说味道怎么样。好，再来这一盒是里坊的月饼。这个，那这个好像是有2层的，对，哦，它下面就是有点像喜饼一样的西式的饼干，千层酥啊，然后这个蛋卷吧，然后一些西式的饼干，然后上面这盒就是中式的月饼。这里这个就是凤梨酥，然后这种就是不同口味。这里松露的，看到吗？
松露口味的。让我看看还有什么口味。这个呢，蛋黄，这两个一样。紫金酥，那这个奶黄，这有奶黄。OK， 所以它这个就是，那它凤梨酥有分口味吗？没有，凤梨酥就是凤梨酥。OK， 2个松露，2个奶黄，2个蛋黄，2个这什么紫金酥，就下面是西式的饼干，蛮中规中矩的礼坊的礼盒，但也是蛮多选择的啦，给大家参考。